要开始制作冰淇淋了。冰淇淋怎么都坏掉了？欢迎来到墩墩熊修理厂。你好，墩墩熊，可以帮我看看吗？我做不出冰淇淋了。没问题，跟我来维修车间吧。扫描车身问题有3处。我们先来看看车子内部吧。好多融化的冰淇淋，快清理一下。嘿，清理完毕。冰淇淋为什么会融化呢？原来是制冷装置出了问题，好多零件已经老化了，把它们拿下来。来换上新的吧。来给制冷机充满电吧。制冷机开始工作了。现在给你刷上新的颜色，让你看起来更漂亮。接着把歪了的帽子扶正。有了，再来增加一些装饰品。最后选一些漂亮的贴纸贴上。大功告成，这下一定能吸引更多小朋友了。谢谢你，墩墩熊，请你吃巨无霸冰淇淋。谢谢你，有问题再来找我哦。小朋友们快看，这是美味的冰淇淋车，它色彩缤纷，常常放着欢快的音乐。打开车门，里面藏着各种口味的冰淇淋，只要听到了那熟悉的音乐，就能很快找到它，买到冰冰凉凉、甜甜的美味冰淇淋啦。